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赵志伟，今天给大家录一期待业男演员的一天吧。现在是早上起床，洗漱一下。这是护肝茶，然后里面放了枸杞和一个西洋参。早上起来一定要多喝水。给你看一下我们家的景色，看我家的一角，这是我的书，这是一个灯，待会儿就要找灯，然后琳娜贝尔皮卡丘，昨天买的画掉了，那个哑铃可以推荐给大家，就是很方便，它可以换不同的尺寸。